医生啊，我咳嗽。你这个呀，还不是很严重。这样吧，给你开点药回去吃，效果不好的话，再来输液。不是很严重，我百度上都查过了，咳嗽不挂水的话，有可能还会得肺炎，病情加重了，你负得起责任吗你这个庸医！医生，我咳嗽好几天了。你这个病情还是蛮严重的，需要输液治疗。我一过来你就让我输液，你就不能配几盒止咳药让我吃吗？吃完药实在不行再挂水啊！你这个庸医！医生，我咳嗽。那你是先开点药吃了，还是输液了？你问我是医生还是你是医生啊？你个庸医！医生，我咳嗽。你这个病情啊，还有点复杂。这样，我来给你开一个化验单，你去化验一下。然后呢，再给你开个胸片。我们根据结果，如果结果严重啊，可能还要输液治疗。不是你唧唧歪歪说了这么多，你就是不想负责任呗？你就是没有医德。你误会了，其实呢，我们只想把病给你治好。不是你笑什么呀？你还能笑得出来？你好意思笑？我都这样子，你有没有同情心啊你？你信不信我分分钟让你医院关门，让你下岗？你看你怎么能这样说话了你？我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我们是弱势群体。我告诉你，你这个庸医。